你讲我的婆婆即摆伫咧地府哩？对啊对啊对啊，拄则阎罗王来甲我讲啊，讲恁大家甲一个道士即摆伫地府啊。娘娘，哪样呢？哎，我早就知啊啦！啊，嘿，启禀这个叫做玉皇大帝，一定是吼因大家吼听到因翁咧讲咱天庭真好佚佗，一直敢若孝顺要起来咱天庭佚佗，就安尼叫迄个道士去练迄仙丹，结果迄仙丹练了毋对，食天庭爬无起来，就去落对地府落去了。对啦对啦，家弟啊，这拄啊送伊2字啦，讲死好。玉帝免讲，小神的婆婆吼，可能是好奇心尔，老大人无遐尼啊好胆，讲要冒犯天规，请玉帝你大发慈悲心，了解小神的婆婆一命。哎呦，但我著甲你讲过啊，对毋对？迄管区无共啊，地府是阎罗王伫咧管的啊，我是管天庭的，对毋对？你要叫人好管啊，我要哪法度人好去插？玉帝啊，毋管怎讲哦，你一定要甲娘娘斗3工啦。你顶时啊，伊是你的部下，部下即马呢有代志，你一定要甲斗3工啊。何况你嘛知影，当我娘娘吼，较早你还干的时阵哦，我有效的呢。即马吼做事嘛共款，对因大家的代志吼，拢我关心的，你一定要甲斗3工啦。好神你讲安尼我哪有理哦？玉帝啊！你较大呢，你这算中央呢，地府迄算地方的尔呢，一定爱听你的啊，无看你的面子，伊嘛就会甲放出来，对无？哎呀，所以哦，恁大家哦对这个律法专书，恁大家拢未了解。我甲你讲吼，那即款的法律上哦，伊规定是安尼啦，天啦、地甲人啦。天就是参像我咧管的啊，天庭啊；若地府是阎罗咧管的啊；若中央是管人啊，人间啊。哦，算讲中央拢总是民意代表伫咧管的就对啦。嘿咯。所以啊，娘娘啊，我甲你讲啦，恁大家今仔日变成即款的场面啦，迄就是算讲天意啦。天意吼，咱袂用去违背天意啊，所以讲顺其自然啦，哦。娘娘，哎呦，你阁是安怎啦？看你阁安尼面油面角，什么代志啦？唉，较早我拢一直叫伊讲吼，做神仙的无烦恼，毋知影讲做神仙共款遐尼烦恼啦。讲到阮迄大家吼，真正老人囡仔性，凡间安尼住了趣味啊，伊就无爱甲人啥物吼要起来天庭啦。结果天庭吼，即马起来无成，即马伫地狱啦。上可怜就是阮迄个阿牛翁啊，伫凡间哦，三顿无人照顾，暗时哦，面少配阁无人甲伊教。哎呦，拜托诶！娘娘，你即马是仙呢，做仙哦，烦恼阁遐尼多。拄则哦，人个玉帝嘛有讲过啊，迄吼上天自有安排，迄是阿牛的命，莫想啊济好无？啊，敢若用个遐尼啊好控制吼，世间人早就无烦恼啊，莫讲我即个神仙啦。好啊啦，你两个甲我放啦，咱又甲按啦。你即摆是咧创啥？是安怎甲我拿牛白安尼？歹势吼，迄是恁阿牛啊，住凡间住了伫咧咱，得要掉头自杀，你足戆的呢。你若选掉头自杀吼，迄后摆吼落甲地监吼，你这条数爱排条条呢。迄位的吼，去后做倒伫铁轨路吼，火车交的啊，迄落甲地监拢摸一台火车摸条条，你知唔？哎呦，咱来跳楼，还毋错，还要楼自煞牙的。跳楼一个伫13楼跳落来，迄个结果规栋大厝拢爱压咧，规栋楼压咧去阎罗王遐。牛的啊，倒是要安怎讲你啦？人生遐尼快乐，有啥物想袂开的啦？要掉头自杀，找底路。就是嘛，娘娘平安啊！我甲你讲哦，其实哦，你踮咧凡间哦，阁有真好的前途伫的，莫安尼黑白想袂开啦。对啦，阿牛啊，讲实在啦，天庭都无聊，凡间偌赞的，后电动玩具，后 KTV， 后卡拉 OK， 后酒家，逐项有，凡间较好耍啦。你唔知啦，阿哥啦，我有想过啦，今仔安娘的死吼，拢因为我啦。我若莫安尼吼，起来天庭了，转去甲伊讲什物天庭偌好，拄偌好，做仙真好。伊嘛袂去相信迄个道士的话，相信讲食迄个道士炼的药啊，我都起来天庭。一声药啊，食这个天庭爬无去哩，煞落去到地甲。我有影，阿哥啦，你伫咧天庭算大仙呢？你是毋是讲会当安尼
替我想一下，就去地甲救安尼，好无？啊，去地甲救啊尔。哎呀，袂用的啦，牛诶！对啦，我伫天顶哦是大仙的啦，毋过哦，我的管区就即3个尔。啊，若去到吼阎罗王遐哦，我算讲是人客啊，我无可能哦甲人拼地盘啦。即个代志哦，我真正做袂到啦。啊，我啦，你嘛知影讲安尼啊无伫的，我就无想要活了。无你嘛带念讲，咱是翁仔某的关系，啊感情嘛袂歹。我拜托你啦，好无？哎呦，阿牛，毋是我无惜翁仔某情，啊实在咯，即个代志我都真正做袂到的。啊，好啦，好势呢，哟，先甲牛带落去休困啦。哦，我等下考虑啦吼。紧倒去啦。行，哎呦，行啦，好啦，我拜托你了，拜托你了。行知啦。阿官，你都唔通想袂开诶。娘娘啊，我甲你讲哦，这件代志你千万你都唔通插哦。迄玉皇大帝有交代过哦，伊交代讲哦，你若是搁安尼做，硬要落去救你那娘起来吼，安尼煞落去，你就触犯天条哦。哎呦，娘娘莫小害哦。玉帝有讲过哦，主管啊犯罪哦，和部下拢连带处分。嘿，回去吼，大家吼界线画好明。要划清界限，莫多高地，哈哈。你做你那画一条。你还佫一条？无啦，你这煞袂晓画，啊小画一个参我才煞画起来哦。哦，晓，我甲原先的一组的，我共讲的。好啊啦，我虽然是查某人吼，做代志比恁俩佫较有气魄啦。我一人做事一人担啦，再见。哦，我走就走，赞，气魄做伙，我欣赏，哈哈哈！塞，这声冒死啊！到时哦，玉帝吼会怪罪落来，伊共拼对别人的管区去啊，会甲降职，后摆你就换你先做主管，啊，我变无人管，哇，赞！安尼袂当啦，我跟你讲啊，娘娘伊个人吼，最近对咱也袂歹啦。啊，伊即个触犯天条啊，安尼会害着伊啊，对无？这绝对若去互玉帝知影吼，伊就绝对去用打入迄RB18地狱，你知无？哎呦，所以绝对袂用害去的。哦，啊，变怎啦？毋过讲一个倒转来吼，因迄老母吼，无来甲解救嘛，看起来嘛可怜。安尼哦，安尼你就安尼来者。好，安尼我即摆如来甲斗相共，哦，你要斗相共，将因老母甲揪起来。好。玉皇大帝若是咧找我的时，你甲讲我会安尼做，就是高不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种，吼啊叫伊讲派一寡天兵天将来围巢地狱，安尼哦，偌久时间，我一个时辰若是无倒转来，你就随时安尼做。哦，一个时辰无等下就是错起来，对，啊不，一个时辰无等下就是敷衍，紧甲你解救，对，说明。啊，你好啊未啦？大人大种啊，查甫囝哭甲迄啥物声哨，较袂听的哦。吓死者！拢是你啦。无代无志，讲要去天庭，但即摆去天庭啊，要咧房间嘛，啊毋捌用关，但即摆用关遮啦。你看卖，内面搁安尼暗烁烁，搁阴森森伫的啦。你讲我袂哭，我袂伤心。你搁敢讲？哦，拢是我吼，迄拢嘛你做得来，所有的代志拢嘛你做得来。人我叫你炼丹，是要炼迄个食了吼，啊身躯一直轻飞去天顶的。你炼这啥物碗糕丹啊？食怎？我胃地府来。我炼丹，我哪会知？我嘛足认真咧练啊。迄想讲奇怪呢，即摆我炼的丹哦，我安尼下偌济物件落去咧，绝对袂叫顶大咧。嘿，敢毋过减一味？冇要紧，我练工好啊，我来甲练。即味后吹出来了后早咱食就绝对上天庭。搁咧练工，搁咧后蛇哦。即边风掠来关咱遮，都毋知会当出去也袂当出去。你搁咧想后蛇练工？阿娘，阿我啦，新妇，这阮新妇，阮新妇要来救我，阿我啦，紧救我娘，救我娘出去啦。好啦，阿娘，恁两个哦先退到后面嘞。退到后面，我叫咱退到后面嘞，退到后面。啊！不，哎呦，新妇诶，阿我啦，哦，你有影有咬，你手咧变一个尔，做都拢互你弄破去啊！多谢，安尼甲你说多谢啦。时间若超过吼，你就一世人关在这地狱哦。阿娘，紧带我走。做啥嘞？
两位将军失礼咯。因为我的宝宝呢一时犯差错，所以呢，咱麻烦着将军，是毋是呢？两位将军会当互我一个保命，互我救走我的宝宝。娘娘啊，准讲吼，我放你走吼，我来去互阎王处罚啦，我唔敢做主啊。那安尼我就失礼咯。好笑。阎王，参见阎王。闪电娘娘，你安怎敢吊心？你唔惊触犯天条，这做假当呢？阎王，娘娘知影讲我安尼是触犯天条，也毋过世间人都有情，是安那咱做先生的袂晓有情呢？较安怎讲伊是我的宝宝，所以阎王，娘娘可能爱得失你咯。你的意思是讲我无诚信？无毋对，你真正要救伊走？失礼咯。哎呦，新妇啊，哎呦，新妇啊！